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外部形态的部分。我们在看外部形态，我们要先区别和茎和根的差异。你来看一下这右边这张图，就是你可以确定这上面的一些构造特征比较明显的就是这个节，有没有？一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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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样是比较明确的一个例子。竹子我们常看到的那个部分，我们是不是最常这样子画？对不对？我们画卡通图的时候，是不是都长这个样子？那像是这里就是横线、横线、横线，我们就称为节。那节跟节之间，我们就给它一个名称，就叫什么？就叫节间。那这两个构造算是茎一个很明显的特征。那在根上面是不会有的，所以我们通常要来区分根和茎，你就可以用这个两个特点来去区分。为什么要特别区分？因为我们时常会发现，我们现在根有很多种形态，我们上次有讲过，但有一个最难分的就是不定根。那它的位置，什么叫不定根？长出来的位置就是不一定是在哪里，所以你不可以用说，我今天它是长在土上面，我们就叫茎；长在土下面，我们就叫根。可不可以这样分？没办法，因为你会有很多的不一样的情况，所以最好区分也最明确的构造就是我们的节和节间，就这两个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扣掉这两个之外，还有一个明显的特征，像芽。那芽有两种形式，第一种形式就是顶芽。那你可以看到它的位置，就是植物最顶端的那个小芽，所以它主要的功能是用来干嘛？用来干嘛？对，就是让你的植物体长高。所以假设我现在，好吧，在这边钉一根铁钉，钉在那上面。那请问你，我现在假设是在100公分的地方钉上那个铁钉，那过5年，请问那个铁钉离地面上会几公分？几公分？100吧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主要长高的构造是哪里？就是上面这个区块，下面有没有关系？没有关系。所以顶芽的功能就是让你的整个植物体就是越长越大、越高、越壮。所以这是顶芽的部分。那我们通常讲到顶芽，还有讲到一个什么？就是分身组织的部分，就代表它这里的位置，细胞分裂的速度是比较快一点。再来下一个就异芽。那你看异芽这旁边，对不对？其实它有一些构造。在第4点这里，多叶的部分，这里我没有打出来，是因为你课本上面写的很明确。你看一下你的讲义30页，看到讲义30页，在你的基因的外部形态第3点的一选项，有没有看到多叶的位置是在哪里？就是在叶子的基部，就是在底部的部分。它的功用是用来干嘛？就是保护我们的就是异芽。所以那这里呢？最后长大发育之后，它可以变成好多种不一样的形式，有可能变成新的叶子，也有可能变成新的枝条，也有可能变成新的花。所以这两者的差异有没有搞清楚？顶芽跟异芽的差异 ，OK 吗？好，那再来我们来看一下下面这个部分，有皮孔和叶痕。我们先解释叶痕好了，叶痕比较好理解，课本上面的图才有叶痕，我上面的图没有叶痕的构造痕迹。你来看一下叶痕的定义是什么？它其实就是老旧的叶子，如果脱落从植物体上面脱落之下，你留下来的痕迹，我们就全部都叫叶痕。所以上面有没有看到那张图？上面有很多那种横线的构造，那个就是我们所谓的叶痕。好，那再来有一个比较重要的皮孔。我们在叶子的构造里面有讲到一个气孔，那这个皮孔呢，跟气孔其实就有类似的功能。什么样的功能？还记不记得气孔功能是什么？记得吗？对，交换气体。然后嘞，谁跟我讲呼吸？再这里说一次。对，再问你一次，气孔的功能是什么？交换气体。对，不错，马上有在听。好，所以是交换气体，跟不是呼吸哦，它是主要是让它要的气体进来，或是多余的气体就出去，所以进行一个交换动作。可是它的构造特征是在哪里？是在叶子里面。那我们这个皮孔呢，它的功能其实是差不多的，但是我们的位置是位于茎上，所以在你的讲义上面那个皮孔的部分，特别把它位置就圈一下。但是不是所有的植物种类都有，就是皮孔的构造。我们通常是木本茎，你才会有这样子的构造特征。所以木本茎像是我们中天龙，有没有？前面那不是有一整排吗？
有灌木，然后还有什么乔木，那几个种类其实有几种，上面就有题口。你下课的时候可以就是下去中天楼前面那边看一下，你就可以发现，就是那些是确实是有这些构造特色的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来看，如果我们是以质地来区分的话，我们可以区分为草本跟木本，这应该很好理解吧？一个质地是比较坚硬的，那另外一个质地呢，就是这样。没错，就是柔软。所以你来看一下，草本茎就是通常是比较柔弱而矮小，所以它的支持力就是膨压。膨压的定义是什么？过去学过的，跟什么有关系？没错，就是跟水有关系，就是水给细胞壁的压力。所以这样子的支持力其实是比那些厚壁的组织来的小一点点。所以你看一下啊，草本茎的特征就是它通常没办法长得太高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支撑不了，因为它支持力过小。所以在这里常见的例子就是像野草啦，你走去操场旁边那边小野草，草本茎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再来木本茎来看一下，通常是比较高大，而且支持力比较强。这里的支持力你自己在讲义后面写上，它的支持力是来自于厚壁细胞，所以它的支持力相较于那个膨压的部分，它的力量是比较强大一点。所以你看像一般的乔木，它长得就比较高大，可以来到几公尺高，或者是比较粗壮一点。那主要的例子像是分了乔木跟灌木，主要例子就有校园的植物，有凤凰木啦、菩提树，像这些应该都知道长什么样子吧？知道吗？没关系，不知道哦，等一下有一题题目可以让你来搜寻一下。那再来灌木的话，如果我们要区分灌木跟乔木，它主要差异是在哪里？你可以第一个先从高矮去区分。灌木来看一下下面这张图，你看一下，这比例假的啦，但是大致上就是给你看一下它的那个区分。你看最右边这个是乔木，所以它长数公尺高，支持力比较强。那再来左边这两个，这个是灌木，那一样是木本茎。那再来这个呢是什么？草本植物，所以它植物体最为矮小。那中间这个就介于中间，有没有？所以就是大致在你的腰部或是腰部以下，所以它不会长得跟乔木就是一样高大。所以你可以第一个用你的高度来区分，再第二个就是你可以看一下它的茎的位置，你来看一下哦，这个灌木它的茎是由基部重生的。重生意思是什么？就是它的点，对不起，它的点呢是只有一个，然后很像就是，我应该这样画一下，就是长这个样子，所以它就是等一直接分为多个茎，这样子的状态，我们就是大部分就把它归为灌木。所以这三个都可以区分吗？好，可以的话，我们要来用平板来练习一个题目，把你平板拿出来。我一样用那个考试卷的模式。